有什么等待，还有什么悲哀，这故事中的人不太精彩，下去了又回来，而人却已不在，他重复着我汹涌的忍耐。今年的花又开，开了它也会败，我想要一个人活得精彩，有些人总会来，有些人在我心中在徘徊。Yeah, 深埋在我心中的那份回忆，总是无法割舍，也不能忘记。有人在你生命中出现离开，有人在你脑海中挥之不去。我当然赢不了你了，你又不像我一样付出真心。其实你不应该骗我的，从我开始相信你的那一刻起，原来不只是冬天代表别离，原来从一开始就注定结局，原来这个夏天发过的脾气，原来还有好多事情需要学习。不是每一场的相遇都有意义，不是每个人的身上都有秘密，不是每个夏天都能够遇见你，爱你花光了所有运气。还有什么等待？